尝试用折纸的方式改造了我家的空调管，从这样改造成了这样。这里分享一个小小的改造思路，然后发散思维。评论区欢迎您的建议以及脑洞。看它是任性又扭曲，侧面死死地贴着墙壁，于是紧跟他的脚步，用纸做了一个扭管来包容他的任性。于是测量这3个有用的数据，用刚测的数据画个草图，然后变成展开图。可以用这个公式计算，一张A0纸可以折8个同款。用笔画出展开图，只有痕迹没有线。像这样折的过程有点长，今天先理性分析，感兴趣再出详细教程。折出来是这样，还是给根空调线留个活路。于是把它像这样分开成2节，涂胶水拼接起来。拼接留的缝就是电线的出口，看看里面，如果纸张不够长，也可以这样拼接，不要留缝就行。兴匆匆的用双面胶粘上去，粘的过程无法形容，总之不好操作。取下来墙还掉漆了，赶紧用丙烯颜料补救一下，干了之后就看不出来了。顺便空调线也多次上色，用吹风机吹干。Nice。思考了下，标注红圈的地方可以利用起来，可以做一个隐藏的支撑点，解决之前掉漆和不好粘的问题。展开图是这样，展开图画在纸上，这个长度很短，很快就折完了。放进去看看，刚好嵌进去。翻过来看看里面，外面刚好看不到。上墙试一试，直接卡上去就行。这里再来一个支撑，用卷毛棒粘布伤墙面，亲测有效。这2面用胶水，然后折纸直接盖上去，像这样。这里也这样盖上去就好了，手动压一下就固定了。末尾的地方也是用卷毛棒，最后效果就是这样，看起来有点笨笨的。这就是所有的改造思路。图纸放这里啦。